洗衣机出现通讯故障，比如说我们海尔的出现了 FC， 这个小田鹅美的的出现164，以及别的品牌，它只要是出现通讯故障的，我们打开洗衣之后，你按任何按键它都不起作用。那么这种问题我们怎么修啊？今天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通讯电路啊，一般分两种情况，一个就是3线通讯的，一个是4线通讯的。但是大部分洗衣机用的都是4线通讯。今天我把这个4线的通讯给大家画了一个图啊，我们可以一起看一下。这个是变频板，那么这个是220供电，那它是一组。重点我们就要看这4根线了。那么220电压是咱们蒙上锁之后，这个主板它就可以发送给咱们变频板，这是第一步。如果没有这个220伏的供电，那这个变频板它也不能正常工作，最后洗衣机也会报通讯故障。有了这个220伏的供电之后，我们重点要检查的就是这个，一个是发送，一个是反馈，这2组电压。那么具体怎么讲，我们现在以实物进行实操给大家讲解一下。那么这台洗衣机我们现在把它给它放倒，那么这个就是咱们这台洗衣机的变频电机。那这个电路板它是直接放在这个电机的后边，有些在旁边，不管它在哪里，检修思路是一样的。那么这一组线，这个蓝色的和红色的就是220伏供电，那么旁边这边这个4线的蓝、红、黄、橙这4根线就是它的通讯。现在我们第一个要确定的就是这个变频板在蒙锁上锁之后有没有这个220伏的供电到达。如果没有，我们重点检查上面的主板。如果有了这个供电，接下来我们就要测量这个主板跟这个变频板之间的通讯。这4根线里边，我们现在也不知道哪2根是发送，哪2个是反馈，但是它俩之间它是有区别的。也就是说，反馈电压比较固定，这个发送的电压它是一个不确定的，有可能在0点几伏到1伏之间跳变，也有可能是10几伏，那么也有可能是20几伏。所以我们可以利用这2个电压之间的差异，我们就能确定哪2个是反馈，哪2个是发送。那我们先来测量这个蓝色的和红色的，我们来看一下，测量发现它是17到18伏之间跳变。那我们现在不确定，我们再来测量另外2根，测量发现它在 5.9 到4点几伏，并且比较稳定的一个电压，那就能确定这2个就是反馈，这2个就是发送。那反馈的电压有跳变，发送的也有跳变，就是一个正常的。那一般的我们主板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这个发送的电压就是一个正常的。虽然这个电压每个机制不确定，但是我们还可以测量它的一个交流电，也就是说我们把这个表调到交流档来看这个电压，它一般的会有一个20伏左右的一个电压，甚至有些是10几伏，因为每个机制电压不同，那么它是有这个电压。那么一般有这种交流电压，直流有跳变的，基本上说明上面的主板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我们接下来就要测反馈，反馈的这个电压，我们刚才测的是一个直流电 5.9 伏。那我们如果在测量当中发现这个 5.94 伏它是一动不动的，那说明我们这个变频板它没有工作，它没有反馈电压发送到上面的主板。那由此可以推断我们这个变频板它出现了问题。但是我们测量发现它有跳变，并且在1秒左右跳变一次。如果你感觉这个电压它跳变的不够明显，也可以使用交流档。那我们打到交流档，打到交流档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个电压一直在进行跳变，在0到2点几伏进行一个跳变。那么这个电压就是我们的一个反馈电压。我们可以做个示范，比如说我们现在把这个220伏电给它拔掉，拔掉之后，咱们这个变频板它是否就是没有在正常工作状态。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发送的这个电压，刚才我们测量是10几伏到几伏之间，现在依然没有任何变化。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反馈电压，你会发现它在 5.93 伏，它是一动不动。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测量它的交流电，你会发现它的交流电压它是一个 0.017 并且不动的一个电压，说明是没有交流电压的，也就是说没有反馈电压，那就是咱们这个驱动板损坏。